献出前来，寒最甜的甜，寒最于自己的孤独。失察受恶人的暗算，心里就别难过了。我们一定会找这个人给你出气的。我是难过，难过自己罪有应得，我真是天下第一狐心薄幸，好生无艳之徒啊！有什么好笑的？还不赶紧走开！叶伯伯，你在这休息一下，我去找一定师妹来。我当然应该要上吊自杀谢罪。爹，你干什么嘛？傻丫头，你不会把爹吊起来吧？所以一定是你娘的鬼魂来找我报仇了，是我害了她，不能当尼姑，我又去调戏别的女人，她恨我，当然应该。我看我还是到阴曹地府去向他赔罪。爹，你死又留下我一个人孤零零在这世上，那谁来照顾我嘛？令狐冲会照顾你，你对他这么死心塌地的，他敢甩掉你，我做鬼也不饶他。爹，你好久不来，一来就说这种无聊的话，你要死要活都随你了，我也懒得管你。宝宝说的也没错啊，他自小没娘，我又死了，他可怎么办？对，我不能死。在他成亲之前，我不能死啊。
我不是故意绊你的，失陪了。你这个恶婆娘，喜欢在人家身上挂布条乱骂一通。哦，你就是不戒大师找了20年的老婆啊？你怎么知道？哎，你不聋又不哑。哦，原来你是为了照顾自己的女儿怡琳，在衡山派躲了20年，实在可敬可佩啊。我要你娶我的女儿为妻，别害她伤心而死。要是你敢摆臭架子不答应，哼，我就阉了你，让你做太监，叫你再也找不到第二个不要脸的坏女人。哎，不戒伯母，我不能娶怡琳师妹啊，我跟魔教的人姑娘早已经有了婚约了，她待我恩重情深，我令狐冲就算让你在身上刺个10刀8刀的，我也不能负了他，要不然我岂不是成了天下第一负心郎，好色无厌之徒？这也容易，我去找任小姐，要她甩了你，让个位置。哎，不可能，莹莹她肯为我舍命，我也肯为她舍命，我不会对她负心，她也不会对我负心的。我倒不相信。哎，莹莹，你，我也是这位不戒伯母，趁我不备的时候把我制住，丢在布幔后头1-2个时辰了。莹莹，他没欺负你吧？听见你说真心话，我比什么都高兴。就算有一肚子气，现在也都笑了。看你们两个难分难舍的样子，我老人家就让你一步，让令狐冲这个天下第一大瞎子、混球糊涂蛋享享其人之福，2个都娶。我不答应。哼，我老人家决定的事情不准别人啰嗦。你会说话，那里也不是笼子。那以前我说的话，你都听到了。哎，别怕，你跟我来，我有好消息告诉你。雅婆婆，你带我到这个地方，到底要干什么吗？乖孩子，李令狐大哥要我转告你，说他很喜欢你，他发现自己爱上了你。你别哄我了，令狐大哥喜欢任小姐，他心里想的也只有任小姐一个人。他早想，晚想，连吃饭睡觉的时间都想，哪有时间再想第二个人？我倒不相信，我爹就是这种人。自从我娘走了以后，我爹走遍天涯海角，为的就是要寻找我娘。他这一生中再也没有爱过第二个女人了。那是他自己心里有鬼。不，你不知道。我爹说，我娘长得美丽又温柔，一生当中从不骂人，不发脾气，就连一只蚂蚁都没有踩死过，是天底下最好的女人。你爹他真是这么说的？当然是真的，我没有必要骗你。雅婆婆，我要走了，以前我告诉你的话你行行好，千万不要告诉别人，好不好？嗯，你想这样就算了，我跟你没完。客气一点嘛，到底她是依琳的母亲，刚才还差一点做你丈母娘呢。哈哈，这个女人呢，嫉妒成性，而且心胸狭窄。我封你为天下第一醋坛子。
哎呀，我心情不好，你拿到车子干什么嘛？哎，这大师。哎，大师，从这向东半里路有个树林子，有个妇人被绑在树上。那关我什么事啊？那个女人素性很大，当年她的丈夫不过看了岳夫人一眼，赞美她几句，她就不告而别，害她的丈夫找了她十几年。那个女人呐，性子很烈，到现在还不肯见她的丈夫。是她，是她，是不是我那个？是不是？是的。那我要去求他，我要跪着去求他。可是他气功很好，你一放了他，他一眨眼就不见了。哎，我不眨眼，绝对不眨眼。哎，我教你个法子。什么办法？你是任小姐的手下，曾经加入我们五岳派。不错，我就是日月神教天王老子向问天。任小姐安排他们几个来卧底接应我们的。太卑鄙了！我们故意以后找着师兄下山。我杀了你这大小道姑，不通不难就范。向问天会蒙着脸不敢见人。爹，什么？别怕，和尚爹爹来了。哎呦，你娘也来了。哎呀，贾婆怎么会是他娘呢？咱们师兄怀了。这些魔教的人偷袭。是任教主派你们来的吗？这就是明修暗道，暗度陈仓之计。任大仙也到了，我们告退。乖女儿，你娘一直守在你身边，我还像疯子一样到处在找她。你真的是我娘？我怕。你为什么要装聋作哑？我怕我会忍不住开口认了你。我更怕你师父知道真相赶我下山。我也怕这个贼秃子上山来找你，再来纠缠我。哼！娘。和一清，你们两个怎么了？师兄，有这么多的同门师姐死在魔教手中，难道你心里不难过？我当然难过，可是我们不能再让魔教人留在衡山上。你们说，谁是魔教的人？千百件好事，到了今天，永远洗刷不掉我魔教的名字。你们恨我，恨魔教，就拿我来出气好了。莹，你做衡山派的掌门，不要管这件事。
是你，嵩山派的越后。我越派的越掌门到处都找不到你，令我罗几个红山派的小道姑逼你露面。今天岳某的运气不错，正好押你回华山。嘿，好卑鄙！这叫一报还一报。上次在衡山，我也吃过你的亏。其实，你有几个手下，真的被我收买，说是魔教偷袭衡山，这话没说错。你，任大小姐，得罪了。您别拦着我，已经被抓走了。这里有人打斗，四娟是他的。任小姐被魔教人带回去，不会有事的。我伤了任小姐，愿受掌门师兄责罚。山下有魔教大队人马，掌门师兄，你这一走，难道是要让魔教屠杀我们衡山派弟子吗？我师父师伯把衡山派重托给掌门师兄，你半途撒手不管，你对得起他们吗？时辰到了没有？启禀教主，两个时辰已经过了。他有没有回来？教主，好，就算我没生这个女儿。教主，我们杀上衡山，尚可鸡犬不留。好，我们杀！大家听着，圣教主慈悲为怀，看在任小姐和令狐少侠的面上，今日收回成命，大家站回黑木岩。小院士，你怎么？上官长老有话要说。不敢。教众回山。是。是。任小姐的，菩萨保佑，让掌门师兄长命百岁。这不是病，他学的吸星大法是妖法，吸了人家的内力，不善于运用化解，总有一天呢，他真气乱窜，这个经脉逆转而死。爹，你一定要救他，你一定要救他。我啊，只能够暂时压制他体内那一种真气。不是治本，令狐大
不见大师，你刚才说莹莹真的被我师父抓走了。哎呀，叶不群不是你师父，他是武功绝顶的疯子。大师，你内功深厚，求你把我体内的真气压住。不行，这是饮鸩止渴的方法，会害你急得更快。就算我还有一口气在，我爬也爬到华山去救莹莹。大师，看在我让你们全家团圆的份上，我求求你。任大将军，你身上带这两粒奇怪的药丸，是不是三尸脑神丹的解药？只要你说实话，我就放你出去。算了，我知道我说什么，你也不会相信。我也知道，你不会真的放我走。好，很干脆。不过，我还有一个办法。如果这两颗解药我先让你吃下一颗，这是毒药的话，你一定会毒发身死。如果你安然无事，想必这就是解药，到那个时候我再吃也不迟。真不愧是老谋深算的君子剑。不过三尸脑神丹的解药每年服一次，假如这两颗都是解药的话，你不觉得让我糟蹋了一粒太可惜了吗？总比被你毒死好吧。有你任大小姐在我手上，想换个一二十颗解药，相信任教主会太小气。死了？这鬼丫头，我还是上了点的当。死性子传出去，再剪下一撮头发，逼着我行拿解药来换，他敢不来啊？好极了，以后你是块材料，跟着我，将来一定有你的好处。我就想找他，没想到他惹上门来。莹莹在他手里，教主的身体又……不要紧，你放心，我的身体很好，有一点小麻烦我早就解决了，这岳不群才是大麻烦，早晚都要解决的。除掉岳不群，
是我日月神教千秋万载一统江湖的第一步。岳不群的辟邪剑法已经出神入化，连左冷禅都败在他手上。你是说我敌不过他？哼，我参研镇教宝典，早就对辟邪剑法研究出一套破解之道。难道这两种武功还有所关联？这是武林秘辛，很少有人知道。这镇教宝典最初是一位太监所写，100年以前流落在福建莆田少林寺红叶方丈的手中，后来被华山派的两位师兄弟盗去那个残本，又让我们神教的长老夺了回来，也就是我传给东方不败那个残本。那辟邪剑谱又是从何而来？那红叶方丈坐下的弟子杜元禅师从镇教宝典中练出盖雷式的剑法，他还俗之后创设复位镖局，一名人远徒，他那72路辟邪剑法可以说天下无敌。难怪那岳不群拿到的辟邪剑谱是写在袈裟上，原来那林远徒本来是个和尚。你放心吧，这岳不群想称霸武林，恐怕是做梦哦。死了我的女儿？没有，他想骗我上当，自己先服了一颗毒药，结果他死了，我却活得好好的，这是天意。是你毒死我女儿，我懂了，你把盈盈摆在死地，让我激怒攻心，乱了方寸，你好捡便宜。岳不群，你练功成精也不过是个野狐精，碰上我这个万年白狐精，你算白费心机了。宝贝女儿尸骨未寒，做父亲竟然能够无动于衷，这种人我岳某这辈子还没见过，只能说一句佩服。我杀了你，告慰我的女儿，我再大哭一场也不迟。任何剑法都有破绽，只是你的辟邪剑法出剑太快，不容易找到破绽。可惜你的辟邪剑法只有72路，用完了必须重复使用，到那个时候我就可以找到破绽。岳不群，你认输了吧？三尸脑神丹的解药，怎么？
这是解药，你要吗？啊！你到十八层地狱去等着，我岳母注定要长命百岁，雄霸武林的。华山派岳不群首任魔教第一魔头于华山之顶。什么少林武当、泰山北斗，我岳某人会来找你们的。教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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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哥哥，兄弟来晚了一步。老哥哥。你躲在那儿干什么？久违了岳先生，我来接莹莹回家的，请岳先生高抬贵手。只可惜你来迟了一步，任莹莹已经死了，尸首就停在思过隘那个密洞之中，陪魔教的长老的尸体作伴。你说什么？那个密洞你应该很熟悉，你不是在那儿学过五岳派的剑法？常人，你把任我行给杀了，属下向常人恭贺。常人，刚才你要是杀了令狐冲，那是易如反掌的事情，为什么还要配你去思过癌呢？本来我开放魔教十大长老那些剑法，让五岳剑派的弟子练，是一番好意。没想到那群井底之蛙竟然是互相猜忌、互不相让，在那山洞里头已经打成一团了。我不想再见到他们，不如用我师父当年的方法把他们给……掌门是要炸山，活埋了他们。那些没有见识的人留着也没用，现在再加上一个令狐冲，岂不是锦上添花？你放心，五岳剑派那些精妙剑法我都记在心上，将来一定会传给你。左冷禅，劳德诺，你果然还活着，是你带左冷禅来这的吗？是我。林师弟，我是来杀你的。令狐冲，我们是来杀五岳剑派的叛徒的，没有想到多了你一个垫背的，真是叫我大快人心呐、啊！就凭你们的武功，我们只要灭掉洞中的火把，叫大家都变成瞎子，你们这些假瞎子可打不过咱们这些真瞎子。灭火！是是。师傅，令狐冲拿死人骨头有灵光。师傅，令狐冲跑了。对，好。
师弟，李师弟，你为什么要救我？不是我要救你，是小师妹要我来救你。师姐，李师弟，李师弟，你在哪里？我又在哪里？莹莹，我们是在九泉之下，还是在阳间？这个地方出世也有入世，我们是在少林寺。那么说我们还活着？岳不群说你死了。我在想，找到你的尸首，我就跟你一块死，就像在华山思过眼一样。我发了疯的找你。我的确是死过了，我被姓岳的逼着服了那个三尸脑神丹的解药。这种药为了克制脑神丹的剧毒，本身就具有毒性，没有吃过三尸脑神丹的人服了它，就像中毒一样，昏死七天七夜。岳无群不知道这些，他以为我真的死了，结果死人又活了，而且还救了我。是向叔叔救了我，我们一起上华山找岳无群，听到爆炸声，意外地发现了你。哦，林师弟呢？你到现在还惦记着这个恶人，你放心，他很好。我们救了他回来少林寺，方正大师收留了他。劳德诺一直跟在我后面。他已经死了，死在山洞口。你六师弟可以瞑目了。这太便宜了他。哎，向大哥呢？他居然对你不起，没有脸见你。我们是义结金兰的兄弟，脾气一发过就算了，我不会记仇记一辈子的。听令狐兄弟这么说，老哥哥我可就安心了。向大哥，你救我下华山，又送我进少林，岳不群他没有阻拦你。岳不群他已经找上门来了，现在正在少林寺外。大师说什么都不肯让岳某人入寺。阿弥陀佛，岳掌门近来大开杀戒，两手血腥，这是佛门境地，你何必再来打扰呢？如果岳某一定要进去，凭大师可拦得住？这岳掌门，你要三思啊！下月初十，请两位到华山来，共议武林大计。什么大计？如今江湖之中群雄并立，纷争必多，不如定一义尊，选一武林盟主。如果二位前辈高人谁愿意当武林盟主，岳某一定拥护。岳掌门，岳掌门，
们说非要见掌门师兄不可，我不让他们进去，他们就跪着不起来。掌门师兄不回衡山，我们就长跪不起。我在下山以前已经把掌门之位传给怡亲了。我难当众人，更不可能带着师妹去替师父跟师叔报仇。难道凶手是岳不群，掌门师兄就徇私放手了吗？可怜的衡山前辈死不瞑目。你们不要乱说，先起来。我令狐冲不是个背信食言的人，不过这件事要有真凭实据才行。衡山派百年基业少了一个令狐冲，不会动摇根本。你们为什么不放过他，让我们归隐呢？任小姐，我冤枉过你，还砍伤你的手背，现在我砍回来向你赔罪，只求你暂时放掌门师兄回山，领导我们杀了凶手报血仇。一和，一和，掌门师兄，兄弟，阿弥陀佛，大师受了伤，不要紧，不，令狐少侠体内的一种真气又在作怪了。大师，求您传他易筋经神功，化解他体内的真气。少林寺有什么条件，我都愿意代他答应。善哉，善哉，任小姐情深意重，感动天地。老衲即便是铁石心肠，到现在也不能提任何条件呢。大师，您答应了。现在传，就来不及了。把令狐少侠扶他坐好。金经内功传给令狐少侠。日月神教宝典出自于福建少林寺，弘一大师虽然毁了真本，可是禅篇仍旧流落江湖，才造成这么大的祸害，这是少林之过。可是令狐少侠能代少林补过，老衲万分感激。练成了左冷禅的寒冰真气。师父，你走开。师妹，依林师妹，令狐大哥，令狐
谢谢你，以后衡山派就交给你了。